哎，那就这样吧。我今年才22岁，我就像38的了。这老胖胖，那不得了，老铁，像泰国人一样，像老太太。几十岁以上的别叫老太太，70岁以上的叫老太太吧。我才22岁，我就被人叫老太太了。我领先同龄人50年，你看很牛逼啊！我关美颜关了，哎呀，领先同龄人50年，真牛逼啊！同龄人都得羡慕我。一口吞一个啊，咕咚咕咚的，这声音老吓人了。来啊，